这所学院曾是纯女校的殿堂，新任董事长的决策使其变革，成为了男女共学的环境，却意外的只招收到5名男生，造就了男女悬殊的1:200比例。他们曾自信满满，以为能迅速脱单，然而出乎意料，直至今日仍未与女生深入交流。他们勇敢尝试接近，却总是徒劳，每次尝试都因其他女生的打断而告终。出于对未知的好奇，月人策划了一项大胆的行动。这样的秘密计划，青雉本能的抵触，但在伙伴们的怂恿下，他终于屈服，加入了这个计划。月人的调查显示，1年级一班的女生最为可爱。青雉这才恍然大悟，那不就是他们的班姐？想到可能会看到小千代，他决心不能让这场闹剧上演。青雉思索着如何阻止这一切，而其他人已经开始兴致勃勃。5个男生齐聚屋顶，密谋着如何偷看女生更衣。考虑到楼层之高，似乎难以实施，但月人已有策略在心。月人提议使用视频通话的方式，利用绳索将手机悬挂进去，他们可以通过另一部手机窥视，享受偷窥的快感。而执行这一计划的就是青雉，他内心矛盾，不愿让人窥视千代，但手却不由自主地完成了任务。手机迅速达到了目标位置，月人提醒他要小心，提醒他那可是他的手机。手机不慎落入了女更衣室，幸运的是，那时更衣室空无一人。为了取回这个不该出现的物品，青雉必须亲自前往女更衣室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手机那头似乎捕捉到了什么异动，一名女生步入了视线，而这位女生正是小千代。如果那一幕被人看到了，她的形象若被揭穿，将尽毁于她眼前。正当青雉手足无措之际，千代却误以为她是名叫真由美的女孩。接着，千代开始解开衣扣，而这一幕透过青雉的手机被4人实时观看。千代疑惑青雉为何迟迟不动作，青雉为了消除千代的疑虑，开始脱去外衣，计划在千代进入浴室时抓紧机会逃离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千代突然握住了他的手腕，并拉着他一同步入了女浴室的门槛。他顿时目睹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在洗浴之前，千代与真由美分享着他的喜悦，找到了一位相扑比赛的同行者。尽管羞涩，但他的心中充满了喜悦。屋顶上的男孩们目睹青雉踏入女浴，急不可耐，决心一同冲入女浴室的混沌中。突如其来的一群乌鸦铺天盖地而来，不远处2名女生静静站立，一位穿着高跟靴，魅力四射的御姐型女生，另一位踩着平底鞋，清新可人的萝莉风女生。在这关键时刻，真由美也恰巧现身了。千代满脸困惑，质问她的真实身份。眼看着形势已经无法挽回，突然一阵喧哗传来，有人报告有男生窥视浴室。惊慌之中，众人纷纷撤离，而青雉则巧妙地抓住时机，悄然逃脱。4名男生被捆绑在舞台上，接受副会长的严厉责罚。千代未在台上见到青雉，脸上露出了释然的笑容。他庆幸自己的眼光未曾出错。远处，青雉悄无声息地注视着这一切。这时，一名女生走近了他，告诉他无需恐惧，并递给他一份文件。手中握有指南的是温柔书记绿川花，手持教鞭的眼镜女便是副会长白木牙一子。他们2个负责监督学校的异性交往纪律，而会长则是被称为鸭屎的传奇人物万里。这一刻，青雉终于意识到，眼前之人竟是学生会的掌门人。次日，5人身着犯人般的制服，在副会长的带领下，在校园内示众。任何微小的抱怨，必遭皮鞭的制裁。根据他们的过错，被判在学校的牢房中禁闭满月。他们的艰苦奋斗时光拉开序幕。这里制定了若干法规，首先是无条件服从学生会的统治。次条，若有1人图谋越狱，众人将再受1月之囚。面对此等苛刻之刑，青雉坚决不认同，请求至少与教师沟通一次，却遭会长断然拒绝。会长宣称此监狱乃学校矫正学生之方，以获得教师团队的认可。月人试图向家长求助，但此处之牢如同外界之狱，必须劳作。今日之任务便是3日内完成路障搭建。月人对此不屑一顾，本想诉说放学后已安排研读《三国志》，话语未尽，即遭副会长鞭挞倒地。副会长更是将高跟鞋压制其手，严厉警示众人，今后任何事务皆需他首肯。同伴们见状，迅速投入工作之中。放学铃响，青雉目送千代离去，心中愧疚油然而生，多想对他当面一道歉。突然间，水壶坠地作响，原是真无因口渴，未经批准饮水。他立刻认错，副会长仍不放过，以此教训之。身后的青雉抑制不住心中的不满，被副会长发觉，命其速回工作岗位。这时，让二轻咳2声，吸引了副会长的目光，命令他摘下帽子，寓意窥其真容。让二坚决表示这是他唯一不会服从的。月人赶紧解释，认为这是儿时阴影的后遗症。副会长却置若罔闻，对他鞭下毫不手软。见让二痛倒，安德烈急忙挺身而出，勇敢地为让二挡下了鞭击。副会长斥责他们的友情令人作呕，不顾一切地向安德烈吐唾，蔑视地命令他清理自己的鞋子。若能如他所愿，他便对让二的帽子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否则安德烈必须承担后果。安德烈的眼神中透露出无奈的悲伤，但依旧缓缓伸出舌头。众人无法承受这份牺牲的沉重。正当安德烈的舌尖即将触及皮靴，一只手突然落在了副会长的肩膀上。青雉声称他此举实在太过分了。安德烈坚称自己没问题，会完成任务。青雉毅然反对，并要求副会长给出舔鞋的合理理由。副会长面对质疑哑口无言，遂扭头离去。回到牢房，青雉见众人情绪低落，试图用言语鼓舞大家。他提到自己今天虽然幸免于难，但明天可能同样不会幸运。这时安德烈突然开口，青雉立刻打断他，表示无需道谢，兄弟间自会相互扶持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安德烈却表明不希望明天工作时再说话。随后其他人也跟风，让青雉困惑不已，自问是否做错了什么。这时安德烈忍不住哭泣起来，这群人的行为让青雉的世界观崩塌。
不禁认为他们需要治疗。安德烈本欲服从副会长的命令，却遭到亲治的劝阻，让副会长颜面扫地。为了压抑心中的怒火，次日只有亲治被单独指派劳作，体力不支，很快跌倒。副会长不肯轻饶，压上身坐，讽刺他昨日的神采飞扬。紧接着是一阵猛击，他却出奇的觉得兴奋。而监狱里的其他4人竟纷纷要求共同接受惩罚。会长在品茶时察觉到异样，意识到副会长的策略适得其反，便指派小花参与监督。小花与副会长共同监工，今天的任务是寻找四叶草。小花的天真模样迅速赢得众人的喜爱，他们把她比作幸运的四叶草，但真吾却毫不为所动。小花询问是否找到四叶草，小花那迅猛的腿法使所有人畏缩不前。副会长透露小花的空手道荣誉。小花继续询问四叶草的收获。阅人站起，展示手中的绿叶。小花对寥寥几片表示不满，一脚高踢表达不悦。其他人也遭遇小花的脚技，他们这才意识到小花的惩罚与副会长迥异，缺乏快感和紧张刺激，且他身着运动装，无论在惩罚还是视觉上均不讨喜，显得像个严肃的练家子，预示着困难的将来。副会长在一旁优雅地品味茶香，他们只得在地上忍受，默默怀念副会长的惩罚时光。理事长得知男生入狱，认为处分或许太过，会长却认为这是理所当然，并提到了共学的普遍反对。理事长无视了所有反对，问题随之迅速浮现。理事长难以再做辩解，仍恳求会长宽以待人。监狱规章确立周末自由，会长于是向众人宣告，周末将有3小时休闲时间。所有人立刻兴奋不已。亲治倾倒垃圾时偶遇千代，感觉应对偷窥行为道歉，于是攀爬至树上，呼唤千代停步，却突然说不出话来。千代此刻向他提问，提到他要在狱中待满月余。周6的相扑无人陪同，亲治这才想起会长提及的周末自由时光，迅速保证参加相扑赛事。千代喜悦难掩。这时小花忽然来到树下，亲治紧张以为被发现，紧闭双唇，一声不吭。小花似乎感到极度不适，大家猜测她将作何反应。女孩紧急之下绝不能忍耐，小花精明地审视四周，随后做出大胆选择，直接就地解决了问题。她却未察觉树上有人正目睹这一幕，亲治赶忙用手掩口，一动不动，保持绝对安静。小花在这片隐蔽之地得以舒缓。天空中乌鸦突然出现，向树上的亲治发动攻势。亲治挣扎过程中失足，周围的静谧瞬间破裂，小花尖叫划破宁静。副会长和其他人迅速赶到现场，小花泣不成声，投入副会长怀抱。副会长误以为亲治对小花不轨，亲治面露困惑，欲言又止。小花立刻制止了他的话。副会长无奈，只得带走小花。其他男生却兴奋异常，纷纷拥向亲治，纷纷称赞亲治的英雄举止。他们认为亲治让绿川花落泪是壮举，称赞他是真正的男子汉。会长前往向理事长报告放假事宜，办公室内却无人在场。他打算把资料放到桌上，偶然发现了电脑中的不当内容。会长脸色骤变，怒气冲冲，一怒之下撤销了男生们的假期，理由是他们当天工作进度缓慢。亲治本想前去争辩，却被副会长的鞭子打倒。他已承诺要陪千代观看相扑，是否就此放弃，他犹豫不决。副会长也对此感到担忧，他向会长询问理事长的命令是否绝对。会长表示不必过于担心，认为那些囚犯怎样都不会成为典范。理事长的话亦非圣旨，并且表示仅1个月就释放那些偷窥者太过宽容。男生们逐渐习惯了监狱生活，早上7点起床排队，7点半用早餐，8点半投入学业，放学后认真务农。亲治所作所为，只为遵守与千代的约定。倒垃圾时，阳光洒在他的脸上，原来是千代在寻找他。他还给他写了一封信，信件未达，落在了树上，但千代早有备案，转身拿出写着约定的本子。相扑比赛定于5月7日13时，约在战前北口环岛会合，询问他是否能在周6来。亲治毫不犹豫地点头同意了。千代感到异常兴奋，模仿出一个相扑的动作。他不明白是神妖一丝，但还是模仿做了一个类似的动作。为了有机会与千代自由约会，他必须想办法逃脱。他早就策划了越狱计划，尽管每次只能持续3分钟，但面对这些受潮而老化的墙壁，只需坚持每日努力，到周6就一定能逃离。突然有人来到了附近，他急忙用树枝遮住了洞口。原来越人只是想在那边解手，被小花发现了。他还嘲讽说不要小看他，即便他休息了几天。看到青山那副紧张兮兮的样子，小花询问他在做什么，他机智地回答，声称自己也是来小便的。没想到小花竟然立刻同意了，这让亲治冒出了一身冷汗。他说他还是去洗手间比较好，但出乎意料的是，小花竟然跟着他到了洗手间。亲治刚要解手，小花突然拦住了他，因为昨天小花在树下方便时，不巧被树上的亲治看到了。他怀疑亲治将此事告诉了其他人，以此取笑他。亲治坚称自己绝不会那样做，但小花根本不相信。他把亲治逼到墙角，坚持要当面看着亲治小便，以此来平衡公平。亲治说他做不到这一点。小花不在乎他是否同意，直接一手抓住亲治的双手，另一只手开始解裤子。他那熟练的动作迅速帮亲治脱下了裤子。为了促使尿液加速，小花猛地按压他的前列腺，这让亲治痛苦万分。在挣扎中，他将小花撞倒在地，但就在那一刻，他再也忍不住了。副会长边喝水边突然听见小花的尖叫，他匆忙赶到洗手间，场景令他大吃一惊。小花坐在地上，满是绝望，他的脸和衣物都湿透了。副会长询问发生了什么。此刻，亲治又跑回后院。他们只要有一个人越狱，他还未缓过气，麻烦接踵而至。越人发现了千代的纸条，也知晓了亲治的越狱计划。根据规定，其他囚犯要多待1个月。事情败露后，亲治决心豁出去，
绝不允许任何人阻挠他的约会。出乎意料，越人不但没告发他，反而要帮助他越狱。他的目的是让青雉帮他带回限量版的《三国志》手办，首要任务是弄到女生校服。趁送洗车来收衣服时，二人抓住机会行动。越人前面分散司机注意，青雉则悄悄从通风口出来，溜进送洗室，随手抓了一筐衣物，却意外找到副会长的私物。沉醉片刻的青雉突然清醒，他尚有未了的重要事务等待处理。越人在户外欢快的歌唱和跳舞，因为他的连续吵闹，司机感到不快。青雉并未在原定地点找到自己的校服，于是改变方向，跑向正在等待洗涤的车辆。在彻底检查车内后，他终于找到了自己的校服。然而，司机的迅速回归打乱了一切计划，青雉不得不匆忙寻找藏身之所，躲进一个不起眼的角落。司机却毫不犹豫地锁上门，启动车辆驶离了现场。青雉发现自己被困，面临一个极为困难的局面。当看到车辆开始启动的那一刻，越人立刻意识到情况不妙，非常不利。他知道必须要行动起来，拯救青雉于危难之中。他紧握一根木棍，加速追逐那正驶离的车辆。他的勇敢举动仿佛古代战士关羽一般无畏。他毫不犹豫地向移动的车辆投掷了手中的木棍，这一行为成功地迫使那辆汽车停了下来。司机停车后下车，查看发生了什么异常情况。趁司机分心之际，青雉悄悄地跳出了车辆。他不慌不忙地逃离了现场，脱离了险境。然而，仅仅穿上女生的校服并不足以保证安全。为了保持行动的隐蔽性，他决定必须利用录音机的功能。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越狱行动。男孩悄悄地把耳机藏到了衣服的后面，然后他迅速启动了手机上的录音软件。在全班同学注视下，他开始演奏自己创作的独奏曲，伴随着突然响起的一连串响动。老师开始在教室里四处寻找声音的来源。班级里的美女千代见证了这一幕，感到极度震惊。安德烈的肚子像海浪一样起伏不定。越人这一不合常规的行为，很快就引起了副会长的注意。他对这位在课堂上大肆制造混乱的高中生表示谴责。他的鞭子猛地击打下去，将他打倒在地。尽管如此，副会长的怒火仍旧没有消退。他命令他必须立刻站起来。谁曾想到，越人突然之间翻身就起，他的头部撞击发出了巨大的声响。青雉迅速上前搀扶着那位副会长。尽管如此，越人对于自己可能受到的伤害显得毫不在乎。他坚定地声称自己的计划只剩最后一步。正在这时，学生会主席也加入了进来。他看到副会长受辱，愤怒顿时被点燃，对越人一阵狂抽。越人痛呼连连。副会长随后被叫至办公室，会长质询他，犯人抗拒情绪高涨，是否他监控视察？他解释是适应了困苦环境的结果，如同顽强的小强。会长不接受借口，严厉告诫他，若再出现类似情况，他自知后果如何。副会长虽然平日强硬，在会长面前却露出惶恐，承诺必有所交代。晚餐时间，越人被副会长带走，无人知晓等待他的惩处。在阴暗的小屋中，副会长和越人孤独地留在房间。副会长似乎紧握着某物，接着越人的痛苦呼喊声穿透空气。越人回到牢房时换上了利落的短发，他的面容透露出一丝释然。他向众人坦白了一切，为了表达悔改，他选择了剃光头发。青雉依然忧心忡忡，小心翼翼地询问越人是否安好。越人沉默地递出一个布满灰尘的袋子。青雉好奇地打开袋子，里面竟满满当当的都是头发。青雉被这突如其来的发现震惊，越人迅速地解释了这一切，这是他为计划精心准备的假发。青雉终于明白越人的苦心。越人坚称为了手办可以忍受短暂的秃顶，这是对爱好的至高无上的执着。青雉将伪装得以完善，越狱的希望大增。理事长忙碌地步入办公室，手刚触及遗落文件，突然意识到忘记了蜜桃的事，心想这个疏忽会长必已察觉。他决定取出所有蜜桃照片，作为对过去的告别。无论是父亲还是一个男人，都是时候与这些回忆说再见。越狱日如常在荒地劳作，越人叮嘱青雉务必按时归劳。青雉用代码暗示自己已了然，不假思索地抓起越狱工具，冲进厕所迅速更衣，迅速套上校裙，梳好假发，播放预录的声音掩人耳目。匆忙中穿上外套，却不慎撑破了衣服背部，只能用书包遮掩破损。路过院子时意外遇见理事长，立刻掉头以免暴露，悄悄地融入了小路旁的人潮。为避免引人注目，他面露微笑，向校门外缓缓行去。青雉装扮成女学生，从容步出校门，即将逃出校园，突遭紧急叫停。拦截他的正是学生会长，提醒他背包携带不符校规。事情似乎急转直下，就在成功近在咫尺之际，无奈卸下书包，做好被捕的准备。此刻会长注意到他的衣物破损，显得有些局促，理解了他的用意，特此破例放行。原来他未被识破。青雉默不作声，仅以点头示意感谢，匆匆几步后急速奔跑，最终实现了逃脱。千代早早抵达约会地，他亦准时到达，一切进展顺利。在另一处，理事长正忙于处理蜜桃照片，会长的呼喊声让他慌乱，急忙推车试图逃避，但会长很快赶到他身边。他急中生智，称要修补前方的坑洞。会长对那个坑洞产生怀疑。此时青雉与千代正观赏相扑，千代主动提议拍照，承诺发送给他。青雉乐不可支。这时千代注意到他脸上的细节，温柔地帮他清理。这意外的温情差点让青雉泪流满面。在千代的询问下，他略显尴尬，诿过于眼睛不适，急忙向厕所方向逃窜。千代凝视着他们的合影，决心将照片发送给父亲。此时理事长和会长同时接收到信息，照片让会长豁然开朗。更不幸的是，千代不慎将水洒在青雉的背包上。他迅速打开背包，检查内务是否受潮，意外发现了一套女校服。那衣服出奇地是千代的尺码，不得不赞编剧的巧妙构思。青雉从卫生间归来，目睹了这一切，千代满怀失望，不容分说便转身离去。青雉离岗过久，副会长开始怀疑
月人急忙提出去查看，却遭副会长阻拦。副会长坚持亲自查看情况。他抵达男厕所门前，催促他快点出来，但对方杳无音信。跟踪而至的月人迅速使用遥控，激活了藏于内的收音机。月人的计谋暂时迷惑了副会长，然而过于激动，反复误触遥控器，收音机发出持续扑响。副会长感到事有蹊跷，停下脚步审视。月人急于关闭收音机，但遥控器已失灵，按键无效。副会长已经转身返回，而青雉还需15分钟才能归位。副会长站在厕所门前，警告若无回应就别怪他了。门内依旧无声，他一脚踢开了厕所门，眼看一切似乎无可挽回。意外的是，青雉静坐在厕所上，以为计划完美无缺，却在出厕所时遇见了会长。他手中正握着他与千代的合影。青雉询问照片来历，没想到千代竟是会长的妹妹。副会长在背包里找到了假发以及千代的制服。青雉的伪装越狱成了不争的事实，因越狱罪名，青雉被暂时关押。此刻，心碎的千代躺在床上，渴望独处以平静心绪。会长坚信妹妹遭受青雉伤害，愤然前往监狱，宣读青雉的越狱判决。根据规定，越狱需负连带责任，所以包括青雉在内的5人均延长刑期1个月。真吾心中极度不满，却不敢吭声。青雉面临的指控包括越狱和盗窃，以及不当异性关系，多罪并罚。会长决定开除他。副会长回办公室后，质疑会长的决策，理解想要开除青雉，但未经委员会同意即决定，这违反了程序。会长却自信地表示没问题，随即展示了一份自愿退学申请表。他清楚青雉不会自行签字，因此打算迫使他签字。经过一夜沉睡的千代，仿佛一切如常，他开始享用猪排饭，似乎佐证了美食治愈心灵的说法。他也开始反思，意识到自己也有过错，面对青雉是有自己校服的情形，确实一度惊慌失措。现在认为青雉可能有他的理由。室友在听闻后表示同意，并告知了千代青雉因越狱可能退学的消息。同时，青雉被召至会长办公室，被要求在退学申请书上签字。青雉这才意识到局势的严重性，误以为退学是校方主张。副会长立刻阻止了他，请他谨言慎行。会长开口道：“其实这是为了你好。校服窃贼的谣言很快会四处传播，在这3年中，你会不断被误解为怪人。签下这份文件，可以让你更轻松的生活。”他贴心地为他准备了笔。青雉此刻深信不疑，觉得自己无颜留在此地，遂顺手拿起桌上的笔。正当他要签字之际，千代冲进教室，他说停止，不要让他写退学申请，是他邀请青雉去相扑观赛的。青雉只是为了信守承诺才决定越狱，但会长仍不同意，坚持要青雉立刻签字。见千代这么信任他，青雉立刻充满了自信，宣称他绝不会签字，并庄严承诺，无论未来学校生活多艰难，他都会重新做人，认真生活，所以他不会退学。千代站立起来，继续向青雉解释劝说。会长意识到今天的计划泡汤，只得命令副会长将青雉带回监狱。返回监狱后，他主动向大家打招呼，但似乎无人愿意理会。月人正想开口，却突然被真吾叫去。这时会长也有新计划，要让所有男生退学，但根据学生会规定，未满3次越狱不能退学。会长也有周全方案，只需逐一找出他们的弱点，逐个击破，让他们自找麻烦。一旦校方也意识到他们的危险性，理事长也只能接受现实，于是启动了男生退学计划，代号为 DTO 行动。他们首要目标便是真吾同学。副会长今天的任务策略是将真吾变成内线，让他成为自己的眼线。起初，真吾显得很坚定，拒绝透露任何信息，但在见到副会长想用肥牛的瞬间，他彻底屈服了。无所谓，没有什么。迅速泄露了让2近期养蚂蚁的秘密，美食总能化解抵触。真吾顺利投诚。次日，让2像平常养在溜蚂蚁，青雉只是路过，就被他严厉警告说如果踩到蚂蚁就不会放过他。看来他对蚂蚁有着深厚的感情。旁边的真吾叫他过去一会。这时，小花的笑声从不远处传来，青雉感觉有些不寻常。那3个人平时很少在这个时候出现，而且天上还盘旋着乌鸦。会长露出了一个熟悉的微笑，青雉这才意识到危险正在逼近。一只乌鸦直扑蚂蚁群，青雉立刻尝试干预，却根本无法接近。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告诉让2马上冲了过去。更糟糕的是，竟然攻击了学生会。这种严重的行为必须立刻被送入禁闭室，这彻底激怒了让2。在愤怒失控中，他拿起树枝欲为蚂蚁复仇。青雉这么努力帮你，你却这样背叛朋友。如此巨大的骚动迅速引起了楼上女学生的注意。千代目睹了这一幕，也非常担忧。副会长对让2的攻击感到愤慨，想要上前制止。青雉立刻出面解释说这是个误会，是他自己不小心踩到了落下的树枝，造成了巨大的骚动，在此致以深深的歉意，并行了一礼，恭敬至极。小花被青雉的勇敢精神深深打动，主动请求会长允许他陪同他前往保健室。抵达保健室，青雉躺在病床上，忍受着剧烈的疼痛。他单臂作业，勇敢地把树枝拔出。小花温柔地递上药箱，指导他在伤口处涂抹药膏。显然小花心地仍然善良，但正当他涂药时，小花突然拉开帘子，声称要报复，随即拿出了一个玻璃瓶，只是他在他面前打开水龙头，还计划用手机拍照纪念。青雉坚决拒绝配合，于是小花改变策略，让他转过身，自己去开水龙头，意图也要让水淋在他身上。这时有人推门而入，是千代。小花迅速趴在青雉身上，屏住呼吸，不敢出声。千代缓缓接近，青雉心头一片迷茫。然而不久，千代拉开帘子，病床上空无一人，他们已经藏到了床底。千代看到保健室空无一人，便迅速离开，只留下2人在狭小空间尴尬相对。在别处，理事长正尝试他新购的3D 鼠标垫，有人敲门的声音突然响起，
他连忙把鼠标垫收回盒子，藏于身后。原来来人是会长，他来请求审批监狱规则的修订提案。理事长认为提案过于苛刻。电话铃声响起时，他拿着盒子推着走去接电话，未曾料到鼠标垫意外落在了椅子上。会长目睹这一幕，惊愕不已，他迅速起身离开了现场。理事长这才注意到鼠标垫已暴露，担心这可能影响男性的形象，认定需要加强男生退学策略。真无内疚，认为是自己害了让二，决定不再从事此类行为。副会长质问：此时退出会不会影响你在监狱中的形象？如果他们知道你独享美食，还充当了线人，似乎你还未明白自己的处境。话毕，副会长用力将他推倒在地。为了确保他的顺从，副会长允许他短暂外出2小时。真吾的首项行动是去体验97拳王游戏。这时，有位女孩主动来搭话，真吾对这位女孩的美貌感到心动，不禁脸红。突然，另一名女孩喊道：“得知女孩名叫香子，是她的学姐。”真吾逐渐陷入爱河。与此同时，月人在洗手间拿到了亲自带回的3国人偶，太过激动，不慎断了关羽雕像的大刀。听到有人靠近，月人迅速藏身，原来是真吾回校。更衣时，他发现了断裂的关羽雕像的大刀。副会长又找到真吾，询问他是否有新情报，暗示如果有重要消息，明天可再次外出。想到杏子的美貌，真吾急忙出示了大刀。副会长问那是什么，他含糊其辞，说是在洗手间捡到的。一听是洗手间的物品，副会长感到恶心，随即把它扔掉了。次日，学生会成员共享午后茶时光。会长在取坚果时，不小心碰到了大刀，副会长顿时紧张起来，绝不能透露这是在洗手间找到的。会长立刻辨认出，这正是关羽的青龙偃月刀。副会长这才想起，越人对探究三国历史情有独钟，真吾又坐在昨天那个熟悉的位子。然而今天杏子的身影不见了，内心不禁涌现出一丝失落。恰在此时，一只手突然从背后伸出，戏谑地夺去了他的冰淇淋，竟是杏子捉弄他。他毫不客气地品尝了几口，这种与杏子的近距离接触，让真吾感到心跳加速，不由自主的也想尝试那冰淇淋的味道。出乎意料的，香子更为积极主动，他毫不犹豫地展示了2张电影票，邀请他一起去电影院。越人泰然自若的回应，对关羽仰慕已久，对模型则兴趣缺缺。副会长透露他已经侦查明白，该模型是秋元5月7日的限量真品，亲至就在那日逃出牢房，可能是作为助他越狱的酬劳，推测是由他购买的模型。只要你承认这是你的财物，他愿意归还。亲至在一旁默默摇头，暗示他千万不能认领，一旦承认，等同于承认了助人越狱。越人装出一副茫然的神情，副会长却有他的计策。他把关羽模型放在地面，然后不顾一切地坐了下去。目睹赤兔马遭受极大压力，越人的心如刀割般痛苦。看到越人依然不认账，副会长竟加大了施压的力度。如果持续施压，那模型将不复存在，赤兔马的蹄子快要折断，关羽也似将跌落马下。越人再也忍受不了，他情绪爆发，猛地夺回了关羽模型。曾以为越人会因模型屈服，却没预料到他竟然对关羽模型摔在地上，身体沉重，模型碎片散落一地，依旧对这玩意儿漠不关心。随后转身继续工作去了。离开前随手拿了点零嘴，返回工作岗位。亲至关切地望着他，他却笑称一切安好，向亲至坦白他故作不见亲至受欺凌。正是这件事情让他们的友谊更加牢不可破。副会长另一端因未能将他定罪而自我惩戒，结果会长提出了更周密的方案。隔日，副会长换上了5马赛克的制服，但这并未遏制安德烈的冲动，他自发跪地请求接受制裁。然而副会长无视了他的行为，转而对越人施以惩罚。经过多日未遭副会长鞭挞，安德烈情绪病态的沉沦，将所有内心活动记录于日记中。正如会长所预见，不加惩罚反成了对他最大的折磨。男子退学计划进入尾声，得益于真吾提供的日记，会长再次准许他短暂外出，但必须在晚饭前返回。安德烈对惩罚的渴望显而易见，一见副会长便控制不住冲动，一把拥抱了副会长的画像。随着副会长的呼唤走进办公室，发现自己日记摆在桌上，副会长仿佛从门后向他召唤。他沉浸于被惩罚的快感中，是否这就是他的未来日记？这念头一起，他立刻奔向门口，果然发现等候他的副会长。看到副会长再次展示马赛克，安德烈激情难以抑制，直奔围栏，沉溺于副会长的制裁之中。其他男生见此情形，迅速介入将他拽开。副会长魅力无人能挡，安德烈已失去自制，推开众人，毅然决然直扑外头等候的副会长，结果连铁丝网也抵不住他。警报声随即响彻四周，小花见状急忙冲出，其他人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铁丝网早有破绽，安德烈不自知中了圈套。制服的爆裂成了催化剂，令精神紧绷的安德烈激动不已。危机四伏的越狱诱惑被布置就绪，一切剧情皆在掌控之中。会长的计策无懈可击，接下来只需等着叛徒真吾归来。此刻的真吾与杏子正欢迎吧，两人坐在篮球场交谈着，杏子被真吾的可爱俘虏，轻捏他的脸颊表达喜欢。真吾沉醉于这份温柔之中。校园钟声敲响前还有35分钟，与其匆忙浪费珍贵时光，不如享受一次悠长的吻别。旁边男孩的争执打断了这个时刻，真吾立刻起身去化解矛盾，并对遭欺负者施以指导。杏子听后不禁泪水涌出，他向真吾深表歉意，自责背叛了他的信任。真吾困惑于他的话语，杏子原是学生会的秘密卧底，学生会命令他牵制真吾，目的是为了迫使他们退学。他催促真吾尽快离开，时间紧迫。然而表盘显示还剩余30分钟，否则坦白在他沉睡时敲调了表针。真吾听罢，急忙奔回校园。如今亲至与安德烈已2度越狱，此举若真吾迟回，便构成3次逃逸，所有男生面临集体退学的厄运。副会长却对此幸灾乐祸。
惋惜地说着，夏日将至，他们将在临海校园欢声笑语，届时将展开激动人心的诗库比赛。青雉的双眼顿时放光，脑海中涌现出梦幻般的情景。他们迅速重拾了斗志，坚信真吾定会及时归来。副会长也被他们的气势所震慑。时间只剩下最后15秒，真吾仍在奋力冲刺归途。室内的4人齐力合，高呼着口号以鼓劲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真吾终于映入他们的眼帘。真吾在最后3秒钟抵达门外，众人热烈欢呼着即将到来的胜利。但真吾发现门似乎无法打开。时间一到，会长宣告时间结束。真吾抱怨门无法开启，会长轻推门扉，门便开了。原来门被改造成了推拉式。现在他们陷入了彻底的绝望。这已是第3次越狱行为，因此他们面临着被退学的命运。当得知男生们将被退学，他首先想到的是青雉。他立即冲向校董办公室寻求解释。会长坚定地告诉他，违规者必受惩罚，但千代深知这一切不过是学生会的圈套。会长担心千代会破坏他的计划，于是示意副会长和小花将千代拉出。紧接着，只需在明日的员工会议中获得共识，再由校董签字，便可正式执行退学决定。他询问校董何时能签字，校董显得犹豫不决，但会长表现得十分强硬，希望他最迟在周末前签字。校董没有选择，只得勉强答应。为庆祝 DTO 行动的巨大成功，副会长准备了一场特别表演以助兴。他轻松跃起，攀上门框，开始做拉伸，每一次拉伸都准确无误。他那迷人身材不是没有道理的。然而，就在此时，杏子突然推门而入，副会长从门框上摔落，巧妙地完成了一个高难度动作。香子因会长支召前来，因他对真吾心生情愫，坦诚相告了一切真相，使得真吾及时赶回校园。尽管如此 ，DTO 计划仍告成功。会长决定不再追究香子的过失。重返牢房之后，真吾立刻跪地向众人忏悔。众人表示责任不全在他，指责根源在于学生会潜入的女卧底。尽管如此，真吾仍自责不已，请求大家发泄至心情平复。被他欺负过的青雉此时站起，摆出了攻击姿态。真吾闭上眼睛，等待着青雉的出手。真吾感谢杏子的告知，才得以及时返回。阅人询问两人关系进展，真吾急忙澄清，与杏子的互动只是策略。听闻此事，青雉情绪失控，一拳打向真吾面门。真吾面露茫然，被打得摇晃。青雉责备真吾，虽然同为囚犯，却窥见了不该看的景象，感到罪不可赦。众人稍稍平静后，内心仍感不甘。杏子提及了名为 DTO 的退学阴谋。真吾回忆起，曾在看守室电脑邮件中见过 DTO 字样，若能得到邮件中的资料，便能证明他们受到学生会的陷害。但问题在于，首先要如何潜入看守室，其次怎样取得副会长手中的钥匙。这时脑筋转得快的阅人想出了解决办法，于是大家心意相通，为了诗库比赛，绝不能接受退学的命运。今天副会长照例来到男生牢房，却发现在场的男生们正沉迷于手腕游戏，意在摧毁他们的士气。副会长推开牢门，向众人宣布，刚结束的职工会议一致决定让他们被开除，仅剩理事长的最终批准。出乎意料，真吾表现得毫不在乎，甚至邀请副会长加入手腕对决。激将法立即见效，副会长卷起袖子准备应战，挑选安德烈作为对手。然而得先通过阅人这一关。副会长不屑一顾的冷笑，认为阅人不配挑战。阅人随即露出强健的二头肌，副会长这才不情不愿的接受。出乎所有人预料，副会长轻松击败阅人。副会长评论道：“这连热身都算不上。”促请安德烈上场。青雉此时又现身，请求与副会长一试高下。副会长满口答应，双方摆好架势准备开战。青雉向阅人抛去一个眼神，阅人领会后，目光锁定副会长口袋中的钥匙。阅人站起身贴近副会长，提出帮忙拿外套的借口，遭到副会长的直接拒绝，不得不启用备选计划。任务转交给真吾，真吾一脚蹬断桌角，青雉借机扑向副会长。阅人趁乱接近，巧妙盗取牢房的钥匙。副会长重整旗鼓，续向安德烈挑战。青雉再次出现，坚称比赛尚未分出胜负，要求再次较量。副会长坚称他已经赢了。青雉面露不服，坚称是因桌子损坏才导致比赛中断。副会长认为再战无意义，无论多少次结果都相同。这番话重新点燃了副会长的斗志，而这正是为了争取阅人10分钟的布局。只需获得学生会的 DTO 计划，便能证明他们是无辜的。尽管面对庞大的挑战，青雉很快不敌。真吾随后登场，却也在副会长手下败下阵来，静默地让二走到了前台。副会长建议他不必尝试。出人预料，让二露出了令人瞩目的8块腹肌，连副会长也不由得目瞪口呆。阅人却遭遇了技术障碍，更新进度意外的停滞，他只能希望队友能够坚持更长时间。然而，让二迅速再次败于副会长。安德烈接着走上前线，副会长摘下外套准备对决。安德烈一脱下上衣，副会长被他身上的一根长矛迷住。安德烈壮硕的体格意外地占了先机，但副会长的特训不是徒有虚名，迅速反转了比赛局面。安德烈亦不轻言放弃，两人展开了激烈的角逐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胜负仍未见分晓，副会长却开始耍手段，向安德烈脸上不断喷水。最终，安德烈还是败给了副会长。副会长得意洋洋地宣称，想要胜过他还需100年，自诩为校园之王。就在副会长意识到钥匙失踪时，阅人却未归。形势看似将暴露，副会长焦急地翻找口袋之际，阅人却从地面站起，声称钥匙不慎落地。副会长带着钥匙愤然离去，未察觉到他们的阴谋。但由于时间紧迫，阅人未能取得 DTO 资料，他们不得不期待下一个机会。明日即将迎来男生的退学之日，副会长出于同情，允许他们选择最后的食物。青雉选择了牛排，真吾决定吃汉堡，让二如往常选择。
越人则想尝试炸蝗虫盖饭。这个奇特的请求，副会长竟然同意了。正餐要炖爆踹，安德烈的要求更加无理，竟要求餐前享受特殊的鞭打，餐后还指望副会长提供特制的甜点。副会长拒绝了这些离谱之事。订餐结束后，副会长表现出了厨艺与风度并重的一面，依照男生们的点单准备了晚餐。越人对着眼前的蝗虫天妇罗饭大快朵颐，但享用过程中他突然停止了。不知是谁推荐的这道菜，最终却让他感到极度失望。他满脸怨气地向副会长提出抱怨，却被副会长的鞭子击倒。副会长宣布对他们的宽容到此结束，于是拿出退学申请书要求他们签字，但青雉不愿轻言放弃，决定将退学申请书改为请愿书，将学生会 DTO 的计划陈述其中。这样一来，为了审阅他们所写的内容，可能会争取到更多时间。在此期间，他们可以寻找 DTO 的相关证据。想到仍有一丝希望，男生们再次凝聚力量，为了共同的梦想而努力。他们将完成的请愿书递交给副会长，并一同跪地请求。副会长看在眼里，心生怜悯，最终答应了他们的请求。此刻，他的脸上也流露出前所未有的忧伤。越人以为是他们的真心打动了副会长，实则副会长心痛的是自己辛苦准备的菜肴。越人起身试图擦去他的泪水，却遭到了副会长的意外撞击，失去意识，释放出监狱。副会长愈发愤怒，把他们的请愿书撕得粉碎。按既定计划，今日便是他们退学的时刻。副会长领他们前去会见校长。越人目睹地上的残片，认为副会长的做法实在过分，未能传递他们的来信，违背了承诺，最终在副会长的陪同下完成。副会长领他们至楼梯空间，会长再次等候已久，询问他们是否还有未说之言。此时理事长意外现身，亲自在面包中发现千代的留言。二人通过这个方法，把请愿书送到理事长手中，透露了理事长不欲人知的秘密，借此争取学籍延期。他们恳求理事长多赋予3日，以提交确凿的 DTO 证明，表明自己是冤枉的。理事长稍作思索，随即向他们提出问题。在理事长的促进下，越人立刻表达了自己的看法。亲自判断理事长在试探，回忆起理事长母亲的相片，顿时豁然开朗。亲自的推断不错，众人感到无比喜悦，但他们的喜悦为时过早。理事长还未批准延期学籍的请求，他质疑他们是否真心热爱腿部，于是提出了又一深奥问题。所有人都感到震惊，自认为已颇具专业，理事长的研究却深不可测。亲自突然不知所措，刚才的答案出自无奈，如今应该如何回答？如果知道答案的，请快来帮帮他们。当他即将绝望时，忽见一线光明闪现，他顿悟了真相。首先是一只腿显现，紧接着胸部出现，2幅图景重叠，他最终想到了解答。理事长听后亦感叹服气，鼓励亲自继续阐述其想法。当人类还是用4肢行走，目之所及是腿部；当人类开始直立行走，视线中的腿部变得隐蔽，而胸部成为了新的焦点。女性以此弥补腿部之不见，让胸部逐渐饱满。因此，腿部才是生命的本源，胸部不过是替代之物。亲自的答案令理事长深感满意，理事长最终同意了延期退学的请求。小花想到男生们即将退学，却未能对亲自进行报复，心中难免感到沮丧。而且他总感觉保健室里有不可逆的事发生。他正要拿起杏鲍菇的那一刻，灵感突然闪现，开始追溯事情的真相。背后突然被人撞了一下，他和杏鲍菇一起摔倒在地。他伸手紧紧抓住杏鲍菇，身体如触电般颤抖。他终于回想起那天的情形，此刻他完全失去了理智，手持刀具冲向监狱。幸亏副会长及时阻止，试图让他保持冷静，但他已无法平息怒火，咆哮着要结束亲治，随后自我了结。副会长担忧事态扩大，学生会的形象可能受损，无奈之下不得不使用了终极手段。小花暂时失去了意识，但他不会就此放弃。副会长监督不严，会长安排小花看守牢房。在送餐时，小花紧握亲治的手，低声透露他记起了保健室的一切，绝不会放过他的过错。今天他必须有个了断。男生们今晚将执行任务，千代的协助至关重要。任务原本针对副会长，但现监狱看守换成小花，令他们措手不及。亲治拿起杏鲍菇的那一刻，灵机一动，想到了计策。小花对他恨之入骨，他通过纸条再次联络千代，告诉他今晚8点来监狱后门，他将会打开后门，以特定的敲门声为信号。他需要秘密进入监狱，尽管千代明白这是不可取的，但他只为救出亲治，别无选择。此时杏子主动出现，表示愿意帮助他，一同阻止退学之事。而计划的首步就是制造意外场合。亲治先是用叉子轻戳越人的额头，越人借着血液流淌之际大声呼喊。小花觉得他吵闹，不客气的又打了一巴掌。亲治随即冲了出来，解释是因争执激烈不慎伤了越人，全是自己的过错。他请求小花帮忙送越人去治疗，却没想到小花淡定的说用唾沫即可疗伤，然后就这样走了。看着小花的背影，亲治心乱如麻。幸亏越人临危不乱，紧抓着亲治询问他与小花的事。小花听到自己与亲治的旧事，怒火中烧，立刻想到了报复，于是他同意带越人去看守室处理伤口。处理完毕后，小花让越人独自返回监狱，留下亲治在看守室。多亏了越人的聪明反应，计划得以顺利推进。会长已预感到男生们今晚会有行动，因此安排副会长秘密巡逻，而千代与香子也在8点准时抵达监狱后门。杏子发出了信号，随即负责引开副会长。此刻看守室内只有亲治与小花，小花竟然拿起剪刀，威胁要为以往的事情复仇，告诫亲治做好心理准备，预告这将是他一生中最恐怖、最羞耻的夜晚。亲治吓得双腿发软，小花原是拿剪刀来剪瓶子，随后让他使用。原本以为这会让亲治羞愧，没曾想他竟然欣然接受，让小花一时不知所措。两人于是开始玩起了家家酒，最终小花在亲治的亲吻中晕了过去，成功解开锁链。杏子被副会长擒获，这也为千代提供了机会。
当小花苏醒并带青雉回牢时，千代已悄然进入。小花正要离开之际，月人和让277请求厕所之行，副会长审讯性子未果，他昏迷，未透露丝毫信息，这令会长感到不安，于是加倍锁紧所有牢门，并亲自巡视牢房。5名男生似乎只是在睡眠，未觉察异状。那么男生们的计划究竟是什么？昨晚月人和让2趁机上厕所，而千代已在那等待。千代接着换上让2衣物，并用帽子掩面，让2换上月人衣裳及眼镜，为让2一装。月人故弄玄虚，前夜特意多绕几圈绷带。如此，3人交换完毕，青雉向理事长揭露学生会不法，学生会设计圈套，意欲逐他们出校。让2蚂蚁遭乌鸦攻击，安德烈越狱事件，真吾未能按时归来，这些均是学生会策划的退学阴谋。会长听后激动冲出，辩称这是青雉捏造，无凭无据。青雉反驳称 DTO 计划书及邮件被删，但他们出乎会长预料，已取得了证据。3角交换后，月人潜入看守室，成功恢复被删邮件，并从后门逃离，藏匿至天明。此时，会长和副会长正巡视监狱。副会长无法相信，他们的监狱之行不过短短10分钟，在这样短暂的时间内，数据复原的奇迹竟然成为现实。其实这一幕早在数日前就悄然策划。月人抓住副会长分心的瞬间，如影子般溜进了监控室，巧妙地下载并隐藏了数据恢复软件。因此，就在昨晚，数据被迅速的恢复并导出，整个过程迅捷，仅需不足10分钟便轻松完成。当理事长紧迫地询问数据的去向，月人从最意想不到的地方，迅速掏出一枚装有数据的 U 盘递给理事长。经过一番细致的核实，真相大白，男生们的冤屈得到洗清。在这关键时刻，小花承认了自己的失误，她转而追问青雉，是不是她为了小千代而打开了后门？青雉有些尴尬，但还是坦白了，承认正是她在小花不注意时解开了门锁。小花感到深受欺骗，愤怒与悲伤交织的她，毫不犹豫地向青雉发起了攻击。小花冲动下欲继续追打青雉，幸好被副会长及时制止。尽管如此，小花仍然努力向青雉展开攻势，连理事长的劝阻也未能阻止她的愤怒。最终，小花挣脱了副会长的限制，毫不留情地对青雉挥出了一拳。会长最后公开了 DTO 计划的真相，因此所有的男生都得以重获自由，他们欣喜若狂地回归自由自在的校园生活。在这一过程中，他们之间也孕育了新的友谊。千代用心地照顾着青雉，杏子也开始向真吾伸出了友好的手。安德烈成为了众多女生追捧的对象，月人和让2也收获了不少志同道合的女生粉丝。他们的生活由地狱般的黑暗一跃进入人间乐土。然而，对于会长他们的命运却截然不同。随着学校新学生会的成立，他们因往日罪行遭到严厉的制裁。小花、副会长等人身着囚衣，被送入了4面高墙的黑暗监狱中。